广大股民朋友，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大道至简老师的投资格言是探索自然规律在股市中的应用。好，大家跟随老师，我们一起看一下今天市场的主要走势特征。今天市场我们所关注的6个指数，只有上证50微跌2个点，其他指数都在上涨，科创50涨幅居前。那今天市场成交量与昨天成交量基本持平，个股再度活跃。那如何看待今天市场的调整呢？在今天个股再度活跃的背景下，我们不要预防一些风险呢？好，详细内容大家一边在看老师视频的同时，一边记得点赞加关注。同样的，我们先来看一下外围股市。外围股市昨天晚上美国3大股指微涨，那应该来说是这2-3天美国股市连续小幅上涨5天。那美国股市的小幅上涨自然是对他们的货币政策的反应那大家跟随老师，我们看一下美元指数。美元指数这段时间大家看到了又回到了低位了，那这个走势是不是符合我们的分析？在美元指数从2月2号反弹到3月8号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是不是一直告诉大家美元指数已经构筑了中期的大顶？那2月2号到3月8号的美元指数的走强，那只是美元指数中期走弱过程当中的一次反弹。那这次的反弹也是伴随着美国国内的一些声音而产生的。那不管怎么样，美元指数中期高位往下变盘，这个趋势已经是不可阻挡。那现在美元指数又再度回到了低位了，美元指数再创新低的走势为期不远那伴随着美元指数不断创新低，那全世界性的货币流动性对股市的负面影响渐行渐远。那各个国家的股市都要开始进入受货币流动性利空影响之后的正常状态当中。那对于中国股市来说，我们将进入价值投资的牛市好，那我们这里看一下今天亚太股市。今天亚太股市总体走势也都是微涨。那我们看香港恒生指数，香港恒生指数大家看到了这一小段时间也是单边上涨。那我们知道香港恒生指数它的整个走势跟美元指数关联性比较大，因为这一次的香港恒生指数从11月1号开始走强以来，引领香港恒生指数走强的是金融板块。港币跟美元没有脱钩，是联系汇率，所以香港恒生指数的走势受美国货币流动性影响比较大，受美元指数强弱表现影响比较大所以大家就可以从这里可以看出，香港恒生指数高位这里1月30号开始走弱。那我们知道美元是2月2号开始走强，1月30跟2月2号是不是在同一时间点？那美元走强，股市走弱，这是反比例关系。所以我们看到了香港恒生指数它跟美国股市之间有一定关联。那这个关联，那大家说会怎么产生的呢？又不是
港股它同时在美国股市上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大关联呢？根本原因就是港币是跟美元挂钩的汇率制度。那这个关联是通过美元的强弱来表现。那美元强弱自然就表现为港币的强弱，因为港币跟美元是联动的汇率制度，所以说白了就是港币的强弱的表现。那港币走强，那自然香港恒生指数就走强。那港币走强，那自然美元走弱。那所以同样也表现为美元走弱，香港恒生指数就走强；美元走强，香港恒生指数就走弱那这种香港恒生指数的指数强弱与美元指数这么高密度的反比例关系，在我们 A 股当中会不会体现？那大家说会不会体现？答案是不会体现。为什么？因为人民币跟美元是脱钩的，港币跟美元是挂钩的，人民币跟美元是脱钩的所以美元的强弱，我们 A 股会不会受影响？会，但不会像香港恒生指数那样那么明显的反比例关系。那更多的，我们 A 股是对我们中国经济的反应，是对我们实体经济的反应好，那我们今天再来全面的来看一下我们上证指数和整个市场走势。那今天上海成交3967亿，深圳成交5566亿，那么合计9500亿，跟昨天9400多亿相当。那整个市场继续体现出温和的走强特征。那伴随着市场不断温和走强，那底部得到进一步的确认那么我们在上一周告诉大家市场底部确认了，那本周5个交易日可以这么说，市场进一步的确认了底部的成立。因为本周5个交易日里面，我们市场也发生了前期强势个股的集体性的大跌。本周市场在前期强势个股集体性大跌过程当中，我们最后各个指数受影响很小，都在不断的上涨。那我们再来看所有指数，上证指数，那我们看到也开始脱离底部那因为上证指数在这一次的历时接近2个月的调整过程当中，它最抗跌。那么近期它也表现出了抗跌之后比较稳健的筑底和爬升。那我们知道上证指数主要受金融板块影响，那金融板块近期表现没有特别强，虽然恒生指数连涨几天，但总体涨幅并不大所以我们近期金融板块总体走势没有像前期那么强，所以带动了上证指数虽然很抗跌，但短期这1-2个礼拜时间里面涨幅没有特别大，但这个不会妨碍上证指数继续成为价值投资牛市的主战场。那我们看深圳成指，大家看到了这个底部明显确立了，对不对？这个最低点在3月16号整个市场调整的底部就在这里，3月16号、17号和3月20号，就这三天里面。那么3月21号上周二市场产生了底部确认的反转行情。那我们看创业板指数也是如此，上证50也是如此，科创50也是如此，这个底部也在这里，3月16号最低点。那么我们在上一周是明确告诉大家，市场调整底部已经确认了那现在行情应该来说，市场继续展开牛市第2波行情那从目前来看，
牛市第二波行情的展开，一个是节奏上跟原来的第一波节奏没有太大差异，市场还是表现出慢涨的走势特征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那么市场整体的热点板块没有发生大的变化，起码说到今天为止，市场最大的热点还是围绕着人工智能、数字经济来展开的。那应该这么说，数字经济这个板块从12月26号以来一直到今天为止，一直成为整个市场最核心的领涨板块。那人工智能启动稍微晚一点，人工智能是在 OpenAI 公司发布了 ChatGPT 3.5 之后，人工智能才开始明显走强。那现在就到了我们要讨论当下如何参与目前的市场。那一个板块持续了3个月，那这个热度不减，那这个对整个市场来说，大家说是好事还是坏事？那答案自然是好事。一个热点在市场当中运行的越久，也就意味着这个热点力度越强。那任何一个热点都是牛市的一个组成部分，这3个月是这个热点，那么下一个热点它也要运行几个月，再下一个热点它也要运行几个月。那么牛市不就是由众多热点轮动接力来体现的吗？所以每一个热点它运行的时间越长，越代表着市场趋势力量的强大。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慢是强势特征。一旦市场出现了热点快速轮动，每一个热点运行时间很短暂，然后就迅速延续到下一个热点，那市场会体现出非常热闹，市场会体现出热闹到一天有100多只、200只个股涨停的时候，那大家说这个时候热点快速轮动非常热闹，这个快是强还是弱？是弱势特征。所以大家通过刚刚老师分析，是否能够进一步的明白，慢是强势特征，快是弱势的表现这是老师一直在节目当中告诉大家的。那这次行情从12月26号以来，市场就是一直在慢悠悠的运行。那在这3个月慢慢悠悠运行过程当中，一些投资者没有布局到主流板块，然后各种的不满情绪，各种的怨声载道声音都有。那这个是市场问题吗？不是这是你自己的投资问题。我们在1月3号1月初的时候就一直在倡导大家要组合投资。我们在节目当中都明确告诉大家，老师带领内部团队以3个行业做组合投资。哪3个行业？第一，金融板块；第二，新能源；第三，数字经济，对不对？我们说我们看好这3个板块，3个板块我们做组合投资，并且新行情启动，老师是在1月3号在大道至简节目当中为大家发出的，市场反转了，牛市来临了。新的牛市的性质是价值投资牛市，而且是大级别牛市。那么在1月3号当天，老师带领团队布局的第一只股票就是数字经济板块。数字经济板块，老师在节目当中也一直告诉大家，我们非常看好。为什么非常看好？因为它既具备了价值投资牛市趋势的力量，同时又具备了
重大利好事件。那这个重大利好事件就是政策性的利好催化剂，它集2个要素于一身，所以在1月份、2月份、3月份行情当中表现非常强。我们是不是一直说股市领悟的第一层是事件要放在趋势当中来考虑？那这里影响行情强弱的要素有2个，一个要素就是事件要素，另外一个要素就是趋势的要素。如果你能捕捉到一个投资方向，它既具备重大利好事件，又具备市场牛市趋势力量，那这2者产生共振，那你说最后的结果怎么样？结果就是现在大家所看到的数字经济板块的行情。那这样的行情特征，我们在前面4年的芯片行情当中看到没有？那大家以这样的逻辑去分析芯片，芯片是不是前面4年整个 A 股市场当中涨幅 No.1 的板块？那芯片为什么在前面4年行情当中涨幅 No.1？ 它是否具备了刚刚我们所讲的事件要放在趋势当中来考虑？涨幅最大的一定要同时具备这2个要素，事件要素和趋势要素。那我们回想一下4年以前，4年以前我们股市爆发的是什么行情？爆发的是成长性牛市。那么芯片对中国经济来说，它是属于成熟的有业绩的行业，还是说是国家大力扶持的是未来有希望的行业？当然顾名思义，我们芯片到今天为止，我们都还不能够摆脱怎么样外在的影响。所以芯片更何况在4年以前，在19年、20年的时候，我们芯片行业是不是朝阳行业、成长性行业？好，这就是趋势力量。那朝阳行业它是不是成长性？那么我们前面4年爆发了就是成长性牛市。好，芯片板块是不是具备了牛市趋势的力量？那另外一方面，外在利好呢？外在利好是不是我们国家大力扶持芯片？18年年底提出了，我们宁可牺牲 GDP 的增幅，也要实现我们经济高质量发展。那高质量发展往哪一方面发展？就是要往芯片方向发展。我们要实现在芯片行业上弯道超车，这个都是当年18年年底和19年市场提出来的方向和目标。那么我们看到了，是不是具备了这2个要素的共振？所以诞生了10倍以上的个股，有10几20只。那么当下的1到3月份的数字经济板块，是不是这个逻辑？也是这个逻辑。数字经济板块是我们国家近期刚刚扶持了吗？不是，都扶持了7、8年甚至10年了。那所以数字经济板块，大家说是成长性还是价值？当然自然是价值。数字化改革，我们中国政策院已经执行了7、8年了。那这个行业已经从7、8年之前，国家刚开始提出数字化的时候，那时候是高成长，现在已经进入到了怎么样？要有成果展现了。所以它是符合什么？符合价值投资。所以数字经济本身现在的行情是价值投资的行情，所以跟当下的整个市场我们启动的牛市的性质匹配吗？匹配。所以它具备了牛市趋势的力量。那另外一方面，是不是迎来了政策面的重大利好，而且是持续不断的重大利好？现在国家发布对数字经济的重大利好的密度丝毫不亚于19年、20年我们政策面对芯片行业的重大利好密度的发布。所以2者是不是大家看到了有很大的可比性？所以当下数字经济板块成为1到3月份整个市场当中走势最强的。那么行情运行到今天，
那相信很多投资者有的在里面赚了盆满钵满，那有的错失这个。那凡是在近期行情当中有怨言的投资者，应该来说你没有做好组合投资，所以你踏空了数字经济板块的行情，所以都在那边抱怨抱怨牛市在哪里，对不对所以心态非常不好。那么心态非常不好，那面临着现在市场3个月之后，因为今天已经3月31号了，整个行情运行3个月了，3个月之后，那么要怎么办？那这里老师要为广大投资者提一个风险提示，在这个时候，那你就千万不要再做那种慢人1拍、慢人3拍、慢人5拍的那种投资方法了。这个时候你就不要去再恶补对数字经济、对 OpenAI 公司 ChatGPT、对 AI 大模型各种的认知上了，不要去恶补了。因为这时候恶补的时候，你一定会发现整个市场会把一整套的知识告诉你，因为整个市场挖掘的非常充分了。真正的投资是什么？真正的投资那就是整个市场说不清道不明，只是一个朦胧感觉的时候，那是机会。到整个市场都能够为你条条框框列出8条、10条、20条，那你买入理由的时候，往往这时候相对来说到达阶段性高潮。当然这里不是说长线的行情结束，但阶段性高点离不远了。那么现在市场很多的牛股，有些个股还在创新高，有些个股落马了。因为我们知道本周市场是不是展开了前面4天、5天，包括昨天5天，前面5天整个市场是不是展开了对前期的强势个股的集体性的调整？那大家说前期强势个股在哪里？基本在数字经济板块里面。那经历过这一轮的调整之后，那必然会存在部分个股落马，那少部分个股继续创新高。那这时候要怎么理解这样的行情呢？那大家就把它整个板块牛股你把它看作一个金字塔形，越往上涨，那么股票数量一定是不断的变少，不断变少。那不断变少过程当中，那一定是风险不断的加大，谁都不能保证你会买到怎么样最后金字塔顶端的那少数的几只股票。你凡是不能买到这样的股票，那么过程当中时而不时的每一次调整都有一些个股砸下去起不来，那么风险加大了。所以股市投资一直在告诉我们，要先能一步的看懂市场最新的变化，并且先能一步的强迫自己相信它、认可它、操作它。但这个停留在什么程度？停留在相信这个程度。记住了，相信，不能信任。记住，先能一步的认可它，要有一个限度。这个限度就是相信但不信任。这个时候踏空的投资者千万不要觉得你自己特别聪明，然后你通过一个周末几天时间恶补一下，然后罗列出甚至倒背如流，甚至做梦都能倒背如流为什么要投资数字经济的时候，我告诉你风险来临了。当然不敢说1-2天之后所有都要大跌，但是一定是呈金字塔形状。即使你运气好，中间过程你也买到了这个最后能爬到金字塔顶端的那只股票，但你也守不住。为什么？爬升过程当中都会有盘中的，我都不说日线级别的，就是盘中级别的大幅震荡都会有，所以基本上利润都有限，因为你守不住。这种股票波动非常巨大，
因为既然它涨幅巨大，那一定是每一天波动巨大，最后才能成为大牛股啊。那老师这里投资建议是什么？投资建议是要学习数字经济，但要去布局中线潜力股，近期调整充分的，而不是去买现在还处在放量拉升的股票，会呈金字塔型的不断的掉队。那你有那么好的运气，真的会买到金字塔的那只股票吗？对不对啊？所以切记，股市投资的原则那就是低买高卖。这个低买高卖不是说熊市的底部买，牛市的最高点卖，那这个当然是非常大级别的低买高卖。那么也可以有在牛市运行过程当中的阶段性的低买和阶段性的高卖。那你也可以有小级别的几天的调整的低和几天上涨的高。所以在对于数字经济板块来说，老师的建议是大家要展开中等级别的低位买股，而不要在中等级别的放量冲高过程当中呈现金字塔型的冲顶过程当中你去追高追涨，那个时候你风险会很大。但一旦你好不容易让自己转变思路，去接受市场本轮牛市的第一轮大热点的时候，然后就迎来了大亏。那如果这样子的话，那基本上后面3年的牛市会带给你很大的阴影，3年牛市你都做不好。为什么？因为后面3年牛市是价值投资，你在第一轮的阶段价值投资都做不好的话，说明什么？说明你对价值投资的认知存在很大的缺陷。存在很大缺陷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又被自己的节奏操作不当所杀，那你说你这样的心态，再加上你对价值投资认知不足，那么你后面3年投资你怎么做？所以这里老师就对广大投资者，对已经踏空数字经济投资者的广大股民来说，老师首先要告诉你，要风险，要记住风险要记住风险，不要盲目追高。第二个，老师告诉你方法，那就是去寻找质地优良的数字经济的股票，然后还要去等待它中期低位。那这个时候当然这些股票不可能是大级别低位的，因为反转点已经在这里了，对不对？不可能是牛旋更替的反转大点，这个底部是不可能买了。但是你要去等待中期低位，那只有这样子你才能够较好的切入到数字经济大板块当中来，以较好的时机、较好的点位切入进去。短期千万不要去追高，为什么？因为你没有利润来对抗风险。我们说对抗风险最好的东西是什么？最好的东西是利润啊！我有利润在手，我何惧市场调整？我一只股票都涨了 80% 了，你爱怎么调整我都不理。我只要看中它，觉得它中长线涨幅没结束，我就一直持有。就相当于说，老师1月3号带领团队布局的第一只股票，最大盈利都已经就是 80% 了，一路持有。那么中间也有跌停，也有连续2-3个跌停，一路持有。只有低位买，然后有利润，才能够承担得了牛股在上升过程当中的调整风险。利润是最好的
对风险的对冲。那么在数字经济板块里面，还没有取得一定利润的投资者，你要谨记风险，谨记追高。追高谁可以？有利润的人可以。我大不了我把前面在数字经济板块当中我赚了 80% 利润，我回吐20%，我继续博弈。为什么？前面博对了，我赚 80% 了，后面我继续博弈，对不对？博弈错了无所谓，有利润了。但没有利润的投资者不能采取这种方法啊。所以老师希望大家，如果在前面3个月行情当中踏错节拍，买错板块，没有做好正确的组合投资的投资者，更应该调整好自己的心态，寻找合适的切入点，否则的话会恶性循环啊。好，老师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